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3月13日。今天看到海外的万维网有一篇文章讲到这个李克强和习近平的关系啊。我认为呢，李克强要想这个扳倒这个习近平，现在看哈，剩下的机会也就时间不多了，也就这么也一年半载的啊。因为明年他67岁了，那肯定就要下来了，对不对？何况党内这个这些共青团派啊，支持他的人虽然有一些，但是都在一些不重要的位置上，尤其是在部队当中没有这个撑腰的。所以如果外界没有这个大的变局啊，特别是国际上，如果中美没有冲突的话啊，或者没有这种哪怕是准军事状态也好，他要想搬过来的确是比较难，但是李克强有李克强的办法啊。我认为李克强仍然在这个继续绞劲儿啊，只不过他绞劲儿的方式那是非常策略的，也非常的这个老道啊，非常的巧妙。为什么这样讲？你先这一次这个李克强在3月11号这个记者会上这个发表讲话，再次提到了什么呢？新增就业人口啊，称这个乡镇啊，城镇新增工作力、工作劳动力啊，约1400万啊，也就是说形势严峻呐、啊。这个其中高校毕业生啊，909万啊，创历史新高啊。何况还有这个退役军人呢、啊，你得罪不起，对不对？还要为2.87亿农民工打工，提供打工的机会啊。所以这个问题其实的确是比较严重啊，压力比较大啊，这就等于透露了又一张底牌啊，也就是什么呢？这没有办法，只有什么灵活就业，那就是打零工呗，是吧？今天我看到海外网站上有一篇文章写到这一点啊，这个是非常准确的。打零工实际就是失业了，讲起来没有着落，今天干这个明天干那个叫帽子工啊。这个打零工呢，最大的弊端什么东西？没有什么这个稳定的医疗保险、养老保险啊，是不是啊？因为你一会儿在这干，一会儿在那干，你怎么办呢？是不是啊？你那些这个人那些档案、那些资料放在哪里啊？过去有人才交流中心，现在不太懂，可能还有吧？就各级档案寄存机构寄存这个档案啊。那么这些叫零散就业，他这个用这个名字灵活就业就是比较好听呗，就像失业他讲叫待业人口啊，中共就是这样啊，比较伪善用这个办法。那李克强把这个事透露了，可是一件大事啊，就等于说给天捅了个大窟窿啊，暴露了一个真相，中国的失业人口高达2亿多呀。你想这就等于说打了习近平的脸啊，所谓脱贫攻坚看来就是一次表面数字脱贫啊，这个其实脱贫根本没有实现，但是习近平就有他的办法，脱贫攻坚实现不了，改一个词儿，改成乡村振兴，说乡村振兴还是解决贫困人口的问题啊，所以他是很有办法，先把这个脱贫攻坚获得胜利啊，这个金的贴到脸上再说啊，这方面宣传大家都已经看到了。也就是2月25号啊，所谓脱贫攻坚总结表彰大会啊，习近平宣称自己取得了决定性的胜利啊，现行标准下9899万这个农村贫困人口全部脱贫了，832个贫困县摘帽，12.8万个贫困村全部出力，那么这个就等于说先把这个成绩整到手里哈、啊，就像人打猎似的。我先整个兔子憋在腰上，是不是啊？然后再往前进。那么，至于说这个乡村振兴、干的怎么样，只是把这个脱贫攻坚作为其中的一个组成部分啊，工作的组成部分放到以后慢慢再来。就习近平是这样考虑的，但是这个李克强啊，这一句话啊，仍然这个可以讲戳穿了这个习近平。这个机器团队编织这个谎言啊，这就如同什么呢？如同上一次在这个2020年5月底两会的时候啊，也在记者招待会上，这李克强讲了6亿人口平均每个月收入才1000块钱呢、啊、
像是习近平原先吹嘘的中国梦啊，人类命运共同体，2020实现小康社会的言论也是被捅了大窟窿。接着李克强又搞什么地摊经济，又提出地摊经济摆摊哈，这摆摊遭到了这个蔡奇的回击啊，这个等等啊，这一系列的表现就可以看出，习近平面临最大的阻力还是李克强，就是只要抓着机会我就怼你一把，而且一怼就怼到疼处啊，这一点是非常这个有趣儿哈。尤其有些人还忽略了一件事，那就是这个去年7月6号这个李克强到了贵州铜仁啊视察，说当地有很多的闲置厂房啊。其实他为什么到铜仁，就剑指刘启藩嘛。刘启藩过去之前当市委书记，现在是在内蒙古当纪委书记了啊。在纪委这个书记的位置上打掉了就胡春华领导下这块大本营里老巢里边很多的官员哈，明显内斗，内斗是帮这个陈敏尔的忙，对不对？那习近平肯定是希望陈敏尔能够上位啊，脱贫攻坚这个最早的典型不就在贵州嘛，对不对？但是他搞出一个独山县400亿贷款还不上啊，楼堂馆所建筑垃圾遍地的一个大摊子。这些都说明什么？党内这个权斗围绕着习近平和李克强两个斗的是一塌糊涂啊，这一点并没有减弱啊。问题还有这个短短的这么一两年时间了，那对李克强来讲，那的确是把握住啊，这个才能就翻盘啊。这个现在看来这个希望渺茫啊，但是从这个国际局势来看啊，这个习近平原先用中国式思维来罩住这个拜登，因为他给了他儿子亨特拜登一些利益，做了一些公关啊，两个人又见多次在中国见面，在国际舞台上他把这个希望啊放在这个美国让步的希望放在这个拜登身上了。拜登一上来，习近平心情超爽啊，以为一路就顺下去，只要拜登不管台湾的事务，那这个可能习近平就开始武统台湾了，这样就可以满足自己这个胜过毛泽东的这个啊这个愿望啊。但现在看来就落了一场空啊，不仅制裁的措施进一步升级啊，你看对华为的这个限制更严了，而且刚才在一个节目也讲到了哈，这个拜登的外交方面也是咄咄逼人呐。那么如果说这个进一步的发展啊，中美在军事上抗衡，这个发生了比如说南海的战争啊，或者台海的战争，到那时候那这个我相信这个党内的一些权力习近平就不能拢住了，就得下放了，下放到地方，就是这五大战区啊，就肯定有的就是这个比较同情支持这个共青团派的，支持胡锦涛的或者支持李克强的，到那个时候他可能啊有可能出现这个问题啊，党内会出现一些麻烦的，甚至这个会变成这个啊，这个军阀混战都有可能的，因为你这前方打起仗来了，你这个遇到的这个阻力已经不是一个国家 N 个国家，而且是美国的这个作战的经验呢绝对丰富，军事设施也是很厉害，就是吧，这个实力还是远远胜过这个中共啊，所以习近平到那个时候，我相信他的政权的崩塌啊，就是完全可以预期的。你想在前线一开战，不要以为就是自己是毛泽东当年在这50年代一句话人们都抗美援朝，像我老爸那样啊，傻乎乎就扛着枪过鸭绿江了，不是那个年代了，现在人都有自己的小算盘啊，这部队的高级将领很多的子女都在美国加拿大读书啊，留学移民私生子啊，什么 N 个这个情夫都在海外了啊，完全都是就分心力量啊，和50年代完全不同的，再加上党内这个力量的制衡啊，在这个和平时期，人们对习近平不满不敢表达，没有方式表达，因为权力都控在手里，但是你战时你就不一样，你放权就可能出现问题，再加上你像内蒙的问题，这个新疆的问题，西藏的问题，香港的问题，到那时候夜间就出来了。这个尤其是香港，难以想象的将来的民意，是不是啊？所以说，习近平我认为啊，这个和这个李克强两个角队啊，我认为也不能说完全就是李克强没有翻盘的可能性啊。未来啊，这个形势仍然是充满着相当多的这个不确定性啊。尤其是像习近平这种性格，
这个一走出一步再走两步，两步三步，每一步都是倒退啊，完全是这个逆历史潮流而动啊。而呢，信赖的仅仅就是他们这些思想新军这些所谓的这个杂七杂八的啊，拿不上台面的弟兄们，这些人低能而狂妄啊，连连的出错，搞下去以后，我估计也是兵败如山倒啊。所以这篇文章没有讲到，就是最后的这个结局会怎么样啊？他其中讲到了这个说，《明报》曾经在去年8月19号发表一篇文章，党内虽在反西，说这个文章明显在警告李克强啊，这个说呢，以他现世的影响力，若真心振臂一呼，图反西上位，恐在党内英者寡，最后不是变成林彪杰二，就是变成赵紫阳第二。明报是个典型的疯派了，当年吹捧不起来，对吧？现在开始站在这个习近平一边也是假的，这个人都是这个两面人的很多呀，这媒体更是多，都为了一碗饭嘛，对不对？不得不顺情讲好话。其实李克强对这篇文章未必他能知道，就是知道以后，李克强现在也没有别的办法。有的时候你政治人物到了那个层次呢，到那个圈子里了，你不想成为林彪也得成为林彪，对不对？你斗和不斗，前进和倒退，结局都是一样的。所以说未来鹿死谁手就很难讲了，因为习近平搞到的东西啊，他没有争取最大的程度争取民心和人心，包括党心。那部队里边、军队里边，他都想都有很多的这个不喜欢他的人，因为他知道政策本身就是和很多人为敌啊，也没有一个宽广的胸怀呀、啊，更没有一个高远的这样这个精神品格和一个长远的打算啊，而且这个特别的赌气，就赌气治国、赌气外交啊，什么都在赌啊，赌来赌去，赌到今天这个地步啊。所以本人认为啊，他和李克强之间这个斗争和矛盾啊，你很难讲，就是下一步啊怎么样了，这个要看看就将来这个国内外的形势如何变化啊，党内权力斗争的板块如何裂变呢？我认为呢，什么事情都可能发生，什么事情都不要感到奇怪啊。那么今天的海外奇谈节目到此结束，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谢谢，再见。